啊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雷哥。然后最近玩王者，不知道为什么网络特别卡呢，好像是用 WiFi 玩的啊。然后刚好是换了一把新机，换了一个新手机嘛。然后玩的时候不知道为什么网络特别卡，我们叫这个修护啊，就是网络网线修护中，进了半天，然后进了才进来。我这边都是加速了两倍之后啊，如果是没有加速的话，我在这等了好多分钟，五六分钟吧，才加载进去。加载进去之后，我们看到一直在卡在这里掉线的地方啊，特别是反正这个吃鸡模式特别卡，不知道为什么。进去之后，然后我们进入游戏，然后我们就已经我这边已经死了，我用的是孙悟空，已经倒在了那个诸葛亮的脚下，队友用的是诸葛亮嘛，然后我们就这样子看着队友被击杀，也是很尴尬。我们你看这时候我一直点的那个屏幕上面的东西吧，但是方向键都没有出来是吧，然后就这样子看着队友被那个孙策给敲死啊，这也是很尴尬。大家有没有遇到这种情况啊，就是网络特别卡，卡着你动都动不了啊，就特别是玩吃鸡模式，然后这边我们基本上就一下来就直接就死了，然后死了还卡这么久才死，也是很郁闷啊。这个网络问题不知道是什么情况，大家有没有遇到，欢迎大家评论留言，那我们就下次再见。